Hello， 我是阿斌，低音胆共振无线蓝牙喇叭。那为什么今天要特别介绍这一款呢？我上网看到它的一些威力的时候，让我忍不住想要来试试看低音效果。除了我之外啊，其实我还邀请到我的表妹。好了，我们废话少说。嗯。但是我要讲的是说，欸，一开始啊，他挡得住你。不要瘦啊！那你之前有没有用过蓝牙喇叭？有，我买过一颗。那你觉得威力怎么样？当下有它的时候，我觉得很神奇啊！对，就是随便就带它就好了，也不用手机播。对，很酷。对，很酷，对不对？嗯，你先摸一下它的那感觉。好，是有点重。有点重，哎，乍看我以为你是要健身吗？哎，有一点重。那可以请你帮我选一个音乐吗？没什么声音啊。普通啊，普通对不对？看了啊，还蛮大声的，还蛮大声的，什么？而且你试看别的，譬如说你直接放在桌上，好，有哎，它就变大声哎，为什么？好神奇哦。而且啊，而且吓到，不同的材质啊，都有不同的声音，有点破，破掉了，因为它是铁的。嗯。比如说你看到什么，都可以试试看。好，比如说这个。哦，它在室内很好，因为会变很大声。超大声的，我觉得很适合 party 哎。对，但它。可以连在这边吗？你说可以连在这边？对啊。不行啊。所以它只能放在一个桌子上。对对对对。你可能就立在那个桌子靠着那个墙壁。对。或玻璃。对。你刚刚不是有个问题吗？对啊。就是如果墙壁可不可以？对，因为玻璃有啦，可玻璃后面没东西。嗯嗯嗯。那如果是实心的墙壁？好啊，那你测试一下。好。来吧，开。是不行的，完全不行，完全不行，完全没声音，因为它是实心的啦，跟拿起来差不多。对，因为它是实心的。那同样的，啊，就是它，我觉得它有个特点，应该讲到一个特点，就是震，它有没有震动啊？啊，对。其实我们可以试试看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一些米，嗯，把它倒在这里，这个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威力。其实我也不知道，对，我也没有还没设施。我是觉得它震撼力还蛮够的。对，欸，你知道其实我刚刚啊，又想到一个东西。什么？听起来也害怕。你看到，哦，我们刚才放实心的话，它是没有声音，没有。然后放像什么空心的就可以。嗯，那我就突然效果比较好。对，那我就突然想到，那如果放我们的脑袋呢？人家说你脑袋空空，那表示说如果他这个人比较声音比较大，代表他就比较空，会不会？敢不敢来挑战？没这种事吧。可以试试看啊。敢不敢来挑战？可以啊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啊也都准备好了，就是分贝的测量，然后音乐也都选好了。好。好，那我跟你讲，就来了这个位置哦，这个位置。嗯。好。好紧张哦。好，我现在刚测下来的话，最低是47，最高是82。嗯，好了，换你哦。我可以体会到刚那个米的感受了。结果如何？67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我不信。你脑袋装东西好不好？我不信。空的。我不信。其实空的也没什么不好，因为空的话你才能装东西进去。如果开车的话，你会好奇的是车内的感觉吗？哦，会，因为，对啊，本来就是密闭的。嗯，对啊。那要不要去车子测试一下？可是干嘛？车子有点远。真假的？有一点。不会啦，其实你看那边就好。哎，怎么快？是不是？来吧，你帮我来一下。还不赖，还不错。对，那我想要试试看外面。好啊，我们试看。其实如果我们去野餐的时候，也可以带这个。
OK。好，那刚刚啊，就是测试车内的感觉，我还蛮喜欢的，还不错。嗯嗯嗯，然后还有就是很推荐，如果你去朋友家开 party 的时候，其实带这一颗就够了。嗯哼，蛮有那一种就是 party 啊，听音乐那种 feel。有，它有重低音感觉。对对对，好，那如果啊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请帮我按赞。那如果喜欢这个频道的话，请帮我订阅。一定要订阅哦。对对，好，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。铁皮。哇。铁皮还蛮有感觉的，哎、欸，真的，还有什么意思？路牌，好，哎、欸，蛮大声的，隔壁都听到，哈哈镜，有点鬼屋的感觉，挂着的安全帽，可能这个安全帽太久没洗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在测试这个，对。很酷，对不对？就硬逼人家上镜，谢谢。好，我都买，我都买。哦，这个还不错哎，你发这个还不错，还不错。那个仪表板，哇哦，跟他那么好啊，就是因为他会跟我一起疯癫，我很正常吧？他就是会这样胡闹什么的，对、啊，而且又脑袋。对，嗯，拜拜。